盘根错节才有白花狗，池塘渔网拧了好多口，鱼上网那个往上抖，心和大海拧了好多口，就像开了锅的鱼比粥。呀吼嘿，呀吼嘿，南街的疙瘩，一街的口，端得起的拳头，伸得开的手，哟，四望里望不住难锁的心啊，人群里撒酒冲不出条牛，哟街里巴长着好多口，自己和自己别做口，树和影子闹得傻别扭，磨刀驴儿你走不远，脱网的不穿你没快走，篱笆能拆网能收，上道的骡子你就别回头，快走快走下后黑，快走快走下后黑，街的疙瘩，一街的口，哟，伸得开的拳头，握得起的手，哟，人生路短，情最长呀。都听到些什么？嗯，听倒是听到了一点儿。说的啥？就说三爹和二姨挺好的呗。你咋不早告诉我？哎呀，小龙他爹，那咱爹多大年纪了？你咋还像管孩子一样管咱爹呀？去，你个老娘们，你懂个啥你？爹，嗯，你问我话，我也不能撒谎。可是我说了呢，你也别生气。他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就是有点上火，病了。病了。香草啊，咱看人看事，都得多看几眼。别的话我不敢说，可有句话我敢讲，咱庄户人家的日子会越过越好的。你们家的小豆官啊，他不是山中的虎，也是水中的龙啊。就是香草，三嫂的话说得有道理，俗话说蔫人出豹子，小豆官这家伙你可千万不能小瞧他。喜鹊姐，三嫂，都别说了，别说了，别在这个时候给我后悔药吃了。哎，怎么样了，香草？咋样？香草。爹。外面说的那些话呀，可实在太难听了。小庚啊，你呀，咱是想方设法也得劝劝二姨。不，大哥，这可不行。哎，咋？我不劝。
咋的了？上回我惹出那么大乱子，枣花心里啊都结疙瘩了。我不能吃100个豆，不知豆腥味儿。那就眼看着这么下去吗？我绝对不能说。哎，大哥，你实在想说的话，就去找枣花啊。哎，是他亲姨，他咋说都没毛病。哎，小耿啊，咱们哥俩那咋说都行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怎么能去找枣花啊？喜鹊给周大爷张罗了一个老伴儿，你听说没？啊，听说了。大哥，喜鹊能给他爹张罗一个，为啥咱就不能给咱爹张罗一个？那周大爷跟咱爹不一样，他就喜鹊一个闺女，没儿子。咱爹呢，有咱们金银铜铁四大金刚。养儿子为了干啥？还不就是为了防老吗？儿女和老伴是两码事儿。那你有了小龙，那你照样不能没有大嫂吗？铜锁儿，跟大哥说话别急着白脸的。大哥，咱爹这辈子不易呀，给他老人家找个老伴儿，这也不耽误咱们孝敬他呀。二姨那人多好啊，要是能有那样一个后娘啊，那也是咱哥几个前辈子积德了。童总，你是站着说话不嫌腰疼，你要是处在我这个位置上，你就不会这么说话了。你是啥位置？我是老大呀。咱爹呀都这么大岁数了，你们还给他张罗这事儿，那叫乡亲们咋看呢？没人说你们什么，那都会说我葛金锁。大哥，你别说了，你们不怕丢人，那我还怕别人戳咱们脊梁骨呢。小龙没在这儿啊？小龙啊，哦，我看见了，他上咱爹瓜园去了啊。哪儿啊？在那儿。牛郎星呢？在那儿。小荣啊，牛郎星的旁边就是织女星。哦，离得那么远啊。哎，他们中间呢，是王母娘娘画的银河呀。爷爷，王母娘娘是谁呀？是个坏蛋，是个顶坏顶坏的坏蛋。他在哪儿啊？在天上。他藏起来了，你看不见。爷爷，等我长大了，我就用火箭把他射下来。小龙啊，你长大了，也许他就没了。小龙，哎呀，小龙，娘，小龙啊，爹。哎，小龙，这么晚了还陪爷爷唠嗑呢？陪爷爷说话。走，回去吧。啊，
爹，晚上凉吧？不凉。哎呦，这蚊子可太多了。它咬不着我。老大呀，哎，您跟那俩回去吧。爹，我看呐，您老人家也搬回去住吧，行不？老大呀，你这彻骨的话，摸到过多少回了？甜吧。哎，来，来，慢点啊！哎，三子换我啊！哎，来了，接着。现在改革开放了，你还死脑筋呢？二叔，你说该咋办呀？接着。说啊，这两天他干的咋样啊？还可以啊。咋花啊？啊，该你孩子了。哎，来了，快着点啊。香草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三嫂，啊，听说你又病了，我又不好去看你，咋？啊，香草好些了吧？啊，香草，听我话，回去，啊，跟豆官啊好好过，听见了？看得出来。豆官这人不错，总有一天呢，他比小更强，信不？香草回去，听话。不行了，三嫂。咋了？我跟他已经走了你和三哥的路了。香草，别难过了啊。跟我回去，叫二姨呀，给咱做点好吃的，咱姐儿俩好好唠唠啊！走，回去。不，我不去。香草，听话，走。我不去嘛。香草，你三嫂，你回去吧啊！哎，香草，你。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心里憋闷，随便走走。香草，你看这天都阴成这样，马上就要下雨了。我不怕，我不怕，三嫂。哎，来，快点，好嘞，接着啊！哎，再掺点沙子啊！好嘞，来点，上泥上泥。小豆官来了。哎。哎，枣花姐！哎呀，小德官啊，小德官，你快去呀！怎么了？香草他一个人到喜鹊河那边去了。啊！快去吧！香草，你走吧，我送你回去，快！不，我不回去。哎，香草，我知道你心里恨我，你是在可怜我，你是怕我出事。我不要你的可怜，你回去吧，我不会出事的，走吧你，走。香草。
我不恨你，我也不可怜你。我知道你从心里往外瞧不起我，这不全怪你。现在我也没干出啥能让你瞧得起的事儿。你有句话说得对，咱俩没登记就不算结婚。我也有句话，除了你我不会再结婚。香草，你就等着瞧吧。我小豆花不混出个人样来，我绝不娶你。豆花儿，向总，别哭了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呀！好嘞，好嘞，干嘛呢？哟，过去，哎，窗花没擦哪了？快去擦一下。好，点一下，小哥，说小话点。爹，擦一下啊！哎，好的，好嘞，爹，我爹的大喜日子定在大后天了，到时候你来喝酒啊！你忙去吧啊！哎，哎，这洒点水。哎，小川，小川，你过来。哎，走，干嘛？你看你这窗户擦的什么呀？好，来，好好擦。爹。哎。啊。爹。喜鹊有事儿吗？我，没啥事儿。我想说，哎，爹，我当你老说句话吧。我爹这几天呢，可高兴了。哎，好啊，好啊。他还再三嘱咐我说，让我给您老也张罗一个。哎，别别别别，不行啊，爹。喜鹊呀，我跟你爹不一样，你可千万别哭嚷着啊。哎，爹，您听我把话说完呢。我觉得咱们村里头有一个人跟您挺合适的。谁呀？二姨呀。不行不行，哎呀，不行啊！为啥呢？哎，喜鹊呀，咱们哪配不上人家？哦，爹呀，您那旁的不用说了，我要的呀，就是您的这句话。喜鹊呀，爹呀，今儿才看出来，不怪有人说呀。咱满屯的丫头小的都算上，最孝敬老人的就是你呀。这事儿啊，怕是不行了。哎，二姨，您是觉得我爹配不上您？不，不是。俺看出来了，你爹呀是个好人。那您……哦，二姨，您是怕表哥他们不同意吧？不，不是。你表哥他们倒管不了俺的事儿。就是管，俺也不听。俺只怕二姨，您怕啥？俺怕你大哥他们会管你爹的事儿，那就让你爹为难了。哦，这好办。二姨，有您这句话，这事儿就算说定了。
大哥。你咋了？大伙儿，你出去听听吧，这外面都翻了天了。大哥，为啥呀？为咱爹和二姨。这事儿都怪喜鹊这丫头，就她在中间乱窜的。喜鹊？哎，枣花啊！啊！我们不想来找你，可是我怕二姨走你娘的路。这，咱们俩装不得哑巴了，我去跟爹说，你跟二姨说，行吧？枣花，哦，哎，孩子睡了。二姨呀，你回来了。哎呀，不回来，俺能去哪儿啊？二姨在外面没听见啥吧？没呀。啊，没听见就好。没听见就好。二姨，万一在外面听见有人说咱啥，你自个儿千万千万想开点儿，别往心里去啊。嗯，俺会想得开。我们这儿有的人就爱嚼舌头，爱扯老婆舌，胡说八道的。二姨，你得答应我，不管别人说啥，你可千万千万不能走俺娘的路啊！走你娘的路啊！枣花，你想到哪儿去了？俺也不该谁不欠谁的。哦，他们嚼嚼舌头，就能把俺打发到阴曹地府去？可是，枣花啊，你放心吧。二姨苦了大半辈子，眼下好日子才刚开头，俺还没活够嘞。俺连做梦啊都在想着好好活几年，活出个样儿来。可是人的舌头比那个狼虫虎豹还厉害。枣花啊，你劝俺别怕，那你自己呀就也别怕。不，二姨，刚才，哎呀，二姨，喜鹊撺掇的那件事啊，我全都知道了。你老人家就信我一句话吧，这件事不行，绝对不行。哦，二姨，算我求你了，求你了。枣花，二姨，你快起来，快起来，你别这样。二姨，枣花，我怕呀。枣花啊。当你说句心里话吧，二姨这心里呀，还真是有点怕。二姨怕的是，你这辈子真走了你娘的路啊。
我是老大。您当着儿子说句实话，别人说的那些事儿，咱到底有没有啊？爹，你说话呀！这事儿啊，不能说有，可也不能说没有。爹，咱就这么说吧。二姨总到你这儿来，他老人家这心里到底是咋想的？我呀，怕他呢，又怕他不来。爹，你自个儿细想想。这事儿啊，是喜鹊那丫头，她胡闹啊！过去别人都说你老人家跟枣花他娘，现在呢，你老人家又跟枣花他姨，这合适吗？自打枣花他娘死后，你不是说过肯定不再找了吗？你不是还说过这满天的星星也抵不上个月亮吗？不，他二姨不是星星，跟他姐一样是月亮。爹，他就是太阳。这事儿也不行啊！你老人家出去听听，那乡亲们都咋说你，咋说我，咋说咱们这个家？爹呀，您都六十多岁了，那孙女都那么大了，你也该为孙男弟女想一想。啊，行不？爹，你老人家说过，绝不再给儿女们添乱了。可是，您现在咋又添上了？金锁，别啰嗦了。我告诉他二姨，别来了，行了吧？茂言大哥，二姨来了。啊，爹。我先回去了，你跟二姨慢慢唠吧。咱俩的事儿，俺知道有难处。俺来就问你一句话，别人说啥，俺不管，只要你点头。
你就说一句话。我说什么呢？我说什么呢？我对谁说呀？我儿女们大了，由不得我了。我这辈子啊，认了。大哥，你别说了。你想说的话，俺都明白。俺不会让你为难的。他二姨呀，我呀，托喜鹊埋在麝香伤势膏，你不手脖疼吗？那是干活累的呀。往后啊，你要多多照顾自个儿啊！拿着吧。阿姨，俺不让你走。二姨，俺不让你走。枣花，你当俺愿意走啊？我知道，你舍不得俺，
也舍不得孩子，别走了。俺舍不得你们，不假。可你知道，俺也实在不愿意再回去。二姨，乡下、城里都一个样。哦哦，谁家没有难唱的曲儿啊？啊，二姨，二姨，表哥表嫂他们对你到底咋样？二姨，枣儿啊，你放心，他们对俺挺好。来，给我，二姨呀、啊。那咱就不走了，啊，二姨，二姨，咱豁出去了，咱一定不走了，算我求求你了，还不行？不，俺想好了，说走就得走。二姨，二姨，二姨，听说你要走。您这是为啥呢？啊！哎，枣花姐，咱们不能让二姨走啊！喜鹊，你快劝劝二姨。喜鹊啊，你爹那边正忙嘞，俺的事儿你就别管了。不行，二姨。这事儿我得管。二姨，咱们不是都说得好好的了吗？喜鹊，二姨知道你是为俺好，二姨也知道你公爹是好人，告诉你公爹，俺会记着他，俺就找他说的，绝不会难为他。二姨，爹，爹，爹，快点，爹。爹，不好了！啊，怎么了？爹，啊，爹，出什么事了？快去看看吧！啊，爹，枣花刚才告诉我，二姨她说啥也要走啊。是啊，爹，二姨临走的时候，都哭了。这是别人家的事儿，告诉我干什么？你们俩啊，这是别人家的事儿啊！你们告诉我干什么呀？你们，哎呀，你们告诉我，哎，你们告诉我，你们，哎呀！爹呀，儿子有句话，您老人家这一辈子都为了儿女了，走到这一步，你也别再顾这个顾那个，你心里咋想就咋办吧。爹，你还是自己顾顾自己吧。爹，
你看看人家喜鹊他爹，你再听听那锣鼓声、鞭炮声，还有那喇叭声。爹，你老人家。是啊，爹。你们都别说了，别说了。不，爹，爹，我还得说，爹，您老人家都60多了，二姨一走，爹，爹，您老人家过了这个村，就再也没有这个店儿了。下下下，二姨，下，二姨，别走了，小花，别走了，回去吧，二姨，外边风大，别吹着孩子，二姨，二姨。嫁嫁二姨啊，你先回表哥那儿去，啥时候乐意来再来啊。是啊，二姨啊，在城里头多好啊，不比咱这儿舒坦多了。嫁咦，爹，给我，爹，你给我，给，哎哎，太阳月亮拧了一个口，阴差阳错才有圆地球，青山绿水拧了一个口，盘根错节才有百花沟，池塘渔网拧了好多口，女上网那个往上抖，星河大海拧了好多口，就像开了锅的玉米粥，呀吼嘿呀吼嘿，南街的疙瘩起的拳头，伸得开的手，哟，四往里望不住，难诉我的心啊。人群里撒酒，冲不出条牛，哟。篱笆长着好多口，自己和自己别做口，树和影子闹得傻别扭，磨刀驴儿你走不远，我往的不穿你没快走，篱笆能拆往能收，上道的骡子你就别回头，呀吼嘿呀吼嘿，南街的疙瘩一街的口，哟，伸得开
爱的拳头，握得起的手，人生。